哦！大家好，我是 Omega， 我现在呢人在一个大排旁边。这个大排呢，它是直接连到海边的。像我之前在看国外一些影片，他们常在这种大排里面钓，里面可以说是龙蛇混杂。虽然我不知道这里到底有没有像国外那样子那么好钓，不过我们可以来试试看。哦对，然后我这边刚好是一个水门，水门这边通常会聚集蛮多鱼类的，所以就在这边下竿吧。哦，中了！哎，我靠！一下去就中了！哎，这什么？哎，红潮！哎，啊！哇，竟然有这个！很少钓到这种鱼。哎，这边真的好像这边好像有点好钓哎！一下去就钓到这个，这应该是红潮吧？满嘴的尖牙。这底部好像真的有蛮多好康的，放下去就会有一咬框。只是鱼好像都蛮小条的。哦，这边蛮多那种非常凶的小鱼，把我咬成这样。哇哦，中喽！还是有点冲，有点冲。哇，我靠，又是红潮，好像比刚才再大一点呢。哦哦哦。哇，又是一只红潮。一只红潮，哎，好像有点大只哎。哦，比刚那只至少再大个5公分吧。哎，这真的很漂亮。手好像有点背光了，不过是蛮漂亮的。又是一只红潮，哎，超漂亮的。我们来换个点吧。好啦，我现在要找到个好地方来钓钓看吧。然后这个水沟大概只有3、4公尺宽而已吧，大概这样子而已。感觉蛮深的。现在换一下坡爬，搞不好有机会。中了，中了一只啊！哦，夏威夷海莲，嘿嘿！来，别跑，别跑啊！啊，刚刚中的是夏威夷海莲了，给跑掉了。再来一次，应该还是会中。不，这夏威夷海莲，哦，被咬中喽！拍到吧？有拍到吧？这，小只的哦，跳超高，哦，又跳，超会跳，哦，又跳。来，先让它没力好了。这个就是夏威夷海莲，细细长长的，这蛮小只的啦。不过它拉力其实还算蛮强的，而且超会起鳃。但是它的着钩位置其实蛮漂亮的，
所以它这次再怎么挑都不会跑了，超赞！小排水沟其实还蛮好玩的，小代表鱼很蛮集中的，像只要制造一点声响，他们都会注意到。哦，2、3只，中嘞！哎，这只比刚才那只还小，还是一直喜欢跳，来，你再跳，把我带走了。再换另外一个。走。真的超会起鳃，应该大家画面有看到啊，超会飘的。哇，又跳。喂，跳。又是一只夏威夷海莲。它跟大眼海莲其实有点像啊，它们在头部分其实蛮像的，但是夏威夷海莲它的身形是比较长的。好，这是夏威夷海莲，嘴巴一样还是很大呀，蛮凶的，小只的啦。哦，沿路追着我的鹅跑，可以不要那么凶吗？还在追。我靠！我操！怎么回事？我操！应该有录到吧？突然冲出来一咬，被吓到，真是被吓到。中！哇，飞超高！你怎么变这样子啊？你怎么把自己勾成这样？把自己勾成一圈。这只鱼我不知道它哪里有问题啊，它把自己头跟尾巴勾在一起了，算它厉害。好了，终于中最后一只了，好了，收工了，这只够了，今天拉蛮爽的。今天其实蛮可惜的，因为我相机没电了，我忘记带到充电线，不然其实还可以再拍久一点，中鱼的画面其实还可以再更多。不过我想这些画面应该其实也够剪的啦。OK， 今天这样子一整天下来，红潮起了2只，然后夏威夷海莲钓起来有拿给大家看的，应该有4只有啦，应该4只有。好样子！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在下面点个喜欢。如果想要持续追的话，可以订阅我哦。我是 Omega，我们下次见啦。